准备好了吗？嗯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我们都不一样了。一个人的理想，竟然是以身殉国。可能就是因为心中有想做的事儿，所以坚持也踏实。子辰，你会离开我吗？玄初，你有权得到幸福，我什么都没有了。兄弟，你连人都不是。 谈什么兄弟情？你是剑仙，不能来极寒之地，是不是？啊！复仇的路是很孤独的。今天，我绝不还给你。总以为守护他便是爱，现在才明白，成全他。 是时候结束这一切了。